百色就是地图上那个不起眼的小角落吗？在去百色之前，百色在我印象中应该是红色的，可我真正到了才发现，百色还真有100种颜色。首先是黄色，作为芒果之乡的百色，到哪儿你都能看到满眼的芒果，就连压箱子都用芒果，而且还很便宜。哇塞，这个3块一斤。那这个呢？这种多少钱？这个2块，2块。这个呢？这个也是2块，这个1块。这个1块一斤，那我买这种大一兜也没多少钱嘛。对呀，水真的超多。于是我就吃拍芒果，吃不下了，不把它吃了吧。买完芒果之后，我发现路边就可以摘芒果。2个，我走了。带走喽，带走喽！这是他自己掉进来的，可不关我们的事儿。呀，刚才1块钱芒果有点贵了，这明明可以0元购。这是我们捡的，不是偷的。读书人的事儿怎么能叫偷呢？我太会过日子了。其次是彩色，广西有一种非遗叫摸咩。以前我们老一辈的那种，以前没有科学的这种辟邪保平安，以前是比较玄学的作用，现在是还有一些科学的尽头就是玄学了。这块也是小小的，好好看呀！哇，这太好看了吧！这是什么形状呀？摸咩就是这个形象，抱的是龙珠，摸就是伟大的意思，咩就是妈的意思。酸叶来广西就不必多说了吧。其实我是比较难接受把水果做成泡菜的样子，就是酸酸甜甜的，也不太像水果，但也不太像凉菜，不太像咸菜，但是就是很爽吃的。这家叉烧看起来很诱人，买了发现是我目前为止吃到过最好吃的叉烧。老百色的糖水冰室听说是一家伴随很多人成长的老店，吃的最过瘾的还是炒鸭脚。在广西什么都有股螺蛳粉的味儿，配着加了油条的生滚粥和田螺，听着外面突然的暴雨，这一刻我觉得我就属于这里。冒雨去对面良记炖品尝了甜吞，红糖姜茶泡炸云吞。白色真的很热，需要凉茶救老命。那再其次是绿色，当我冒着雨爬上最高处俯视浩坤湖，发现连绵的山是碧色的，一池的水是绿色的，几十座山峰紧紧围绕着一湖碧水，实在让人惊喜和震撼。就是我眼前就是悬崖，真的很恐高。快点拍！快点拍！哎呀，我很害怕。负氧离子满满的龙卡赖让风吹草低见牛羊具象化了。那还有一种就是锦色，来到百色尽西，中国绣球之乡，家家户户都挂满了绣球。绣球就是我们壮族的吉祥物，送对象就是定情物，送亲戚啊就是祝福朋友。你单身，你送谁？我在想，我送10个之中的哪一个呢？学学做绣球，我也要买一个送给心上人。流放岭南。嘿。我来的时候刚下过大雨，坐着竹筏划在黄黄的水上，遍地找鹅，结果只有个头了。曲阳湖在别人视频里是这样的，我来是这样的。小房子被水淹的只剩房顶了。行啊，我说真是计划赶不上变化，攻略白做，那就回市区吃吧。路上顺带买2兜芒果，酸酸甜甜的叉烧粉很对我的胃口，豆角肉碎的卷筒粉和满是虾仁的糯糯饺子，淋上一点酱汁就非常完美了。白色就特别多那种五颜六色又糯叽叽、甜丝丝、奇奇怪怪又好吃的小玩意儿。当夕阳西下，湖面上泛起金色波光，却让我莫名的感到一丝淡淡的忧伤。或许是因为美好的时光总是短暂，又或是觉得自己在这一刻就属于这里，不是家乡却给了家乡的感觉，但不一样的景观却又冲刷着我的头脑，提醒我这是一个不可多得的世外桃源，人间仙境。它也藏着惊人的历史故事和满满的时代印记，尤其是那抹红，绝不是调色盘上的普通色彩。忘不掉的是什么，我也不知道，想不起当年